中环站转东涌线，常常开扶手电梯。走完一条海，不要以为就完，还有没有乘客的机场快线，赶脚是庄子一宿，别墅一格。又是漫长的扶手。快到达，太感动了！京南昌转西桥，到了传说中的红马线儿前，看这台。红马线儿是基因在与通车，国工作人员要求乘客落车，没有打头车。往屯门方向的一台。
由昆马线去崩铁线，也许4分钟，不行。